啊，闲来无事，哎，镀个金。先脱脂。哦，手上有油脂啊！OK。Later. OK。好了，再涂一遍。再等10分钟。OK， 擦掉。好了，塑料位置再镀个金。你还切上瓜了？OK， 计时10分钟。Later. 哦，哎呦，擦掉。哦，再涂一遍，结束。OK， 再等10分钟。A few moments later. Tomorrow. OK， 这次也顺便给我这些 Tony 的扭力扳啊、大费中费也镀了个金。当然，很多人也要问了，为什么这么闲的没事干，把这种扳手也镀个金？只有自己干活的人才知道，你在干活的时候，手上难免会触碰到一些机油啊、乱七八糟的各种油水啊、脏污啊。如果没有镀金的话，这些东西啊，特别是这种淡色系的，就会很容易脏，脏了之后就很难擦干净。所以抽空镀个金，下一次使用啊各方面就不用再注意那么多，稍微有点脏，清洁起来就会很方便。